昨天馆长有说柯主席他想要上政论，但是大家都不理他了。然后现在可以帮我们还原一下当时到底是有怎么说吗？那接下来有没有可能安排柯主席来做政论或者是专访？其实馆长真的是非常非常好意哦，在整个过程当中，感觉他对于我们的不管是说明啊或解释，他其实都很认真的聆听，然后有提出他自己的想法跟意见。至于针对这个政论的部分，我想应该这样说，主席呢在跟馆长聊天的时候有提到说，他在这个选后或其实在选前就也会跟一些媒体的这个经营者或者是很多的高层来见面，希望呢能够释放一些讯息，或者是说让大家彼此之间有更多的了解。可是往往在这个沟通过后，好像这个政论上头一面倒的这个状况，而且并没有办法平衡报道的这件事情还是一直存在的，甚至打得更凶。所以我想他可能是心有所感才提到这个部分。那至于有没有要上政论呢，我想现在政论是每天几乎是全时段的在做很多的攻击，那单一次的专访能不能够真的改变什么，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也是要评估的。我们看剪刀调查发现，就是这个不实申报部分，不只有十万，你要916万这个三张发票，还有4笔金流不明，而且金额达1300万。这边在查账部分有掌握到。其实如果有关注我们的记者会，我们在第一次的记者会就已经告诉大家了，被虚报的不是只有尼奥跟石乐等等3笔。我们在第一场记者会当中呢，就已经有提到被会计师所虚报的部分，总金额高达2100万，而且是多达9笔左右。那至于经过我们这几天来的连日清查，其实所有被端木正虚报的金额的单据我们都找到了。我简单解释一下哦，现在还有很多人在聚焦那个尼奥跟石乐的916万那件事情，就是端木正他本人承认，他是因为他找不到很多的单据，所以他把所有的金额都拢起来之后去虚报了2000多万元。那至于这些事情，我们在第一次的记者会里头就已经说明了。而经过至少2个礼拜的清查，我们已经把我们相关的支出凭证逐一的找出来，这些相关的凭证可以证明我们在选举当中的支出确实有2000多万被虚报了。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